这是一个翻脸不认人的国家，因为他们每人都有2副面孔，时而笑脸相迎，时而恶脸相向。第一次看就留下了童年阴影，如今再看发现里面充满讽刺。话说在武皇时期，一个名叫唐敖的人本来考取了功名，却因叛军牵连不得已放弃荣华富贵，跟随大舅子林之阳下海经商。他们一路漂洋过海，来到一个名叫两面国的国家。唐敖好奇便要求登陆去看一看。来到陆地，周围到处怪石林立，杆子上的旗子一面是黄色怒脸，一面是蓝色笑脸。他们正要进门时，出现2名士兵阻拦，他们冷面浓眉，嚣张跋扈。林之阳递出通关文牒，表示自己是大唐的商人。士兵看了文书，依然一脸不屑。林之阳顿时领会，递出一锭银子。一路辛苦，一路辛苦啊！欢迎你到两面国来。几人一脸惊讶，这里的人还真有2张面孔。他们笑嘻嘻地将林之阳迎进城门，又换下一副面孔将唐敖和多九公拦下，还骂他们一个是穷书生，一个是老不死。说罢就要将他们抓起来问罪。林之阳见状立马说和他是一起的，卫兵这才把笑脸赚了回来。啊，是一起的，一起的。冒犯。士兵还不忘帮助反应迟钝的同伴纠正错误，一同笑呵呵的不停道歉。3人刚进城就又遇到令人不解的一幕，街头壮汉正在叫卖一名少女，作价10文。老头一面口水直流，换过一面又说此等货色只能出到3文，而另外哥俩愿意一起合出4文。唐敖感叹道：人怎么能拿来买卖呢？而作为商人的林之阳反应则截然不同。是啊，就是卖也太便宜了。见壮汉正在教训女孩，唐敖上前制止，表示他要买下这个可怜的女孩。壮汉听后瞬间一副笑脸见钱眼开的模样。他们带着女孩来到一处客栈落脚，店小二上前热情招呼道：各位官人来自大唐天朝，一定是吃惯了山珍海味，今天给大家来点特别的。说完就走进了厨房。回过头来，唐敖询问女孩：你年纪轻轻，为何会被人当作奴隶买卖？话到伤心，女孩泪如雨下。不过下一秒，3个大男人都被吓了一愣。你们不配笑话我们两面国，大唐人做事也是心口不一，阳奉阴违。唐敖等人一脸蒙圈，完全不解女孩说的所谓何事。女孩解释道：我原本就是大唐人徐承志的女仆，自己真心伺候他，他却要把我卖掉。唐敖一听，那徐承志不就是自己把兄弟的儿子吗？算起来还是自己侄儿了。女孩转过一脸严肃的面孔继续说道：那徐承志逃难到两面国，仗着一身武艺得到王爷赏识，也顺利当上了大将军，但他心里时刻想着离开，女孩就偷来通行证让他逃走。谁料徐承志竟将他告发，不仅挨打一顿，还被当成奴隶贩卖。话音刚落，那店小二开始上菜了。第一道是财运亨通，就是4只通心菜；第2道是年年有余，小鱼还没有手指大小；第3道看起来实在了许多，但里面却是空心的，名叫4大皆空。唐敖几人顿感被耍，决定起身离开。店小二拦住讨要菜钱，只因女孩饿了几天狼吞虎咽，唐敖等人也不好辩驳，只能答应付钱。林之阳感叹真是一家黑店，那么点东西要价3两，岂料小看了老板的黑心程度，他要的可是300两，也就是女孩卖身价格的3000倍。几人被这天文数次吓得不轻，店老板也不客气，将虚伪的笑脸一转，变成一副丑陋的恶脸，抡起棍棒就要好生伺候3人。就在这紧张时刻，出现一名食客，那就是女人口中的徐承志。他也认出了叔叔唐敖，可他又好像不打算相认的样子，转头就消失在众人的视野中。唐敖等人追了出去，店老板知道他们认识徐承志大将军，也不敢多加阻拦。他们一路叫喊，徐承志都没有任何回应。想起他是王爷府的大将军，几人决定去那里找他。与此同时，女孩决定再次去告发他徐承志私通外国人。王爷听后叫来徐承志对峙，他向王爷保证对两面国绝无二心。王爷只好将女孩打出门外。徐承志冷汗还没干，卫兵就通报唐敖3人求见。当着王爷的面，3人叫出了徐承志的名，但徐承志却说在饭店没认出他们几人。王爷没有实质证据，也不能说些什么，只是唐敖他们听后满脸问号，但也没有继续追问。私下里，徐承志找到他们抱怨：你们这一来，王爷肯定觉得我靠不住，这两面国恐怕是待不下去了。虽然上次女孩弄来通行证，但两面国人人都有2张面，他可不敢轻易相信，要是被抓那可是砍头的罪行。思索一番，唐敖等人决定用棺材将他顺带运出城外。说干就干，他们一起向着城门走去。一路上不禁有人嘲笑他们，但此时也顾不得许多。那女孩依然怀恨在心，再次跑到王爷府上告状。王爷一听岂有此理，立马召集队伍追赶。几人估计福祸难料。正当他们马上达到城门口时，徐承志却大吼大叫，甚至直接从棺材里蹦了出来。他说他还是不回大唐了。怎么回事？我到这儿3年，已经变成了这副模样。徐承志劝解他们赶紧离开，在这里待久了也会变成两面人的。唐敖等人立马摸了摸自己的后脑勺，幸好还没有发生变化。眼看追兵将至，他们也只能驾车离开。当王爷赶来打算问罪他时，徐承志说：
他只是来送一送几位大唐商人而已。王爷听后一改凶恶的面孔，笑着说出了一句令人深思的话：我也想来送送他们，可惜晚了一步。是晚了一步，晚了一步，晚了一步，晚了一步。此处晚了一步是一语双关，你有什么理解？